上就要到复活节了，我们今天来逛一下复活节的市场。我们现在在捷克首都布拉格，我们要去老城广场看一下复活节的市场。今天游人特别多，复活节要到了。我现在想去品尝一下捷克最传统的叫烟囱面包，捷克语叫 Drnik， 就是这里。这个就是捷克最有名的小吃——烟囱面包。好吧，进去买一个。走着有点饿了。